好，也等等江秀吉老师来继续好后座部、跟虚部，然后也左边上个是许继文老师，右边上是沈芳如老师。好，也按照右边呢，右边呢后座部跟虚部，好，我们对右弓部开始，右弓部，右弓部就是右脚对面前。好，左脚对后背，右脚对面前呢是正上向，好，脚尖脚尖对面前，要在后背呀，在脚左脚呢就45度，好，要右边呢脚卡竖入来，身体都正面前，右脚对面前，右手就对右大腿的旁边，左手都对的肩头的面前按掌，这个就是左弓部，右弓部按掌，好。好，我们先做连续示范动作，做好后坐，后开脚后坐，挑起托掌，后坐步，好，扣脚，盖掌，提臂，右转腰，提膝，落地，点地，好收，好。也来做一动一动的说明哈。好，右弓步，右弓步是右揉膝，左按掌哈。右弓步和右脚对面前，记得右手对右大腿的旁边，左手按掌，哈，按掌记得手莫按的侧侧，按的等等哈，还稍微略弯曲，手掌心有一点往内含着哈，像那一点点低的起来按的。好，后坐步。第一动，稍微一点左转腰，打开左脚的脚尖，略打开一点。好，重心往后，重心往后做的时候呢，现在看脚的变化。好，先看脚的变化，记得咯，重心往后的时候，左脚的膝盖一挺，一对的左脚的脚尖。好，莫按的抽哦，莫按的抽下去，按的抽下去，你看膝头对在面前。丢的膝盖就会受伤。这个第一动是很重要的哈。好，第一动往后开一点脚，然后往后一坐，往后一坐，右边的脚卡往内收，往内收，左膝盖对脚尖，身体坐正，往后坐好。然后呢，右脚的前面的脚尖起来，好，这个就是后坐步。好，头的在后脚，前面黑脚尖。起来，好，也很宽的，做脚步的变化个哈呢，用对的手的变化，好，来从头右弓步按掌，一，左转腰，开左脚尖，身体往后移重心的时候呢，右手慢慢的挑起来，左脚尖起来，然后左手按掌。好，你看做好以后呢，第一个左脚的膝头对着脚尖，右脚的脚尖略起来，用脚跟点地。右手，因为我们现在是右式，和右边的，或者右手起来，掌心呢对着膝盖，对着那边，脚那个压树枝呢，差不多突然木足按勾哈，做树的手掌，做树的手把掌呢，掌心朝下。这个是后坐步，好，要做虚步，左转腰，把我们的右脚扣进来，同时右手呢往下盖，好像盖在我们的坐树的手臂上面，盖上，然后坐树呢就再往左边再弯一点点，再转一点点，我们右手提臂起来，左手提臂，掌心朝上，掌心朝上。朝外，哈，这样子朝着我们的脸。好，在一个右转腰的时候，呢，记得咯，我们左手要先旋掌，用手腕带着我们的手掌，整个把手掌心变成朝外面去了。好，这是上面这个手，好，旋掌朝外，
在我们右转的时候旋掌朝外。好，来第二动，右转腰，右转腰，提膝旋掌，提膝旋掌，然后呢落地，落地变成虚步。好，收。好，然后呢，为了让较加咧看较清楚，人家就做动作速脚的变化，对正面来做一摆哈。好，右弓步，右弓步按掌。好，后坐步，重心对右脚，好，打开左脚。好，重心往后移，往后移的时候记得哈。膝盖可以找脚尖哦，一面移一面右手慢慢挑起托掌，右脚脚趾头捏起来，好，这个是后坐步。好，下面一个是要做虚步，扣左转腰，扣脚，盖掌，提臂，提臂，好。左转腰，旋掌提膝，轻轻落地，两臂撑圆。做好这个虚步的时候呢，记住身体朝正面，朝正面，两个手，好。我们现在是右脚点地，所以右手在下面略按掌，左手呢翻掌朝外，两个手的前面也像是一个大圆球一样。这个就是虚步亮掌。好，收。好，现在我们回来原来的方向哈，再来做。然后做的时候呢，同时讲一下重点。好，右弓步按掌。好，做后坐步，转腰，开左脚尖，重心往左脚移的时候呢，左手慢慢的下来，右手慢慢的起来，调掌、托掌，右脚的脚尖稍微提起来，坐稳它。你可以看到，那姿势呢，你就会记得人家左脚的抬脚比懂事力，哈，它就训练我们腿的力量。好，做虚步，左转腰，扣右脚尖。扣进来，右手盖掌，左手再跟着左转腰提臂。好，在往一个右转腰的时候，要这个左手先旋掌哈，跟着转腰旋掌。好，右转腰旋掌提膝，落地点地，两手撑圆。好，收。好，现在呢就是我们做的右边的弓步变成后坐步，再变成虚步。那么记住，不管是哪一个步伐变换，都是身体要维持一定的高度，然后手呢是跟着我们的腰胯在动，手不会自己动来动去。好，从这边右弓步按掌。好，后坐步，好，后坐托掌，虚步，好，收。你看，刚刚我们可以看到哈，迄种个腿力唔拉，中间脚个太脚臂冇力量呢，真紧会欠起来，哈，会欠会运准。故说呢，平常时有时间就把这个步伐慢慢的把它练的腿力呢，运了运后，你做一了动顺动后哈。好，然后按腿正面做个一摆连续动作。好，这个叫做右弓步，因为右脚对面前面哈，右弓步按掌。好，
连续动作，来后坐，挑起，托掌。好，你看我们在这个做定式的时候呢，一定记住，不管是后坐部、弓部还是这个虚部，身体都一定要正，哈，不要前倾，不要后仰。然后呢，脊椎保持正，下巴略收。这个虚部，两手一定是上下对称，往外撑圆，身体在正的，前脚尖轻轻的点地，轻轻点地。好，这样子呢，慢慢的训练，慢慢的训练，哎，那脚力，不管是左腿右腿呢，它脚臂就开有力。好，往上一步收。好，现在来做缓和运动，做3拜。吸，吐，再一次吸，吐。第3次吸，吐。好，大家动认真，动辛苦，哈，不过记得慢慢的训练，那脚臂、抬脚臂就会越来越有力，身体越来越健康。好，按这些。